追早该也签了。因为望雨没骗我，还真不是个俗物。出来吧，那孽畜死了。看我不把你收回去看门！既然我收走了元神，那这躯体就留给你吧。这2级妖兽浑身上下都是宝，光这皮就坚硬无比，就是不知道你能不能破开它的甲了。你一个炼气期的小修士，宝贝倒是不少。你不要杀人夺宝了。对你来说是宝贝，对我来说不过是废物一堆。哎，真是乱来！这墨蛟的尖角和爪子都是炼制顶级法器的材料，这么劈可就浪费了。起来，起来，上一边去。分解妖兽得先取其内丹，太久没亲自动手了，都有点手生了。不过这面子可不能丢。这是什么？胶丹应该是很坚硬的，那这是？便宜你小子了。
地之门即将关闭，弟子们速速撤离。终于结束了。禁地之门即将关闭，弟子们速速撤离。禁地之门即将关闭，弟子们速速撤离。我这是怎么了？禁地都要关闭了，我怎么睡了这么久？禁地之门即将关闭，弟子们速速撤离。不行，我得赶快走。哎，醒醒！你要睡到什么时候？再不走就晚了。我睡了很久了吗？这不重要，重要的是门快关了。禁地之门即将关闭，弟子们速速撤离。禁地要关了。这小子怎么办？要不要现在就杀了他，免得他出去胡说八道？你不走啊？那是墨胶的银囊袋，没想到还是只罕见的公胶。任何雌性触碰到它，都会散发出催情的毒物。我是什么样的人，想必你应该清楚。我们之间发生的事，只是一场误会而已。你就当是做了一场梦吧。我知道。今天的事，你要是敢说，绝不会有第三个人知道。这个箱子我拿走了，你没意见吧？哦，没意见，没意见。那这些灵草，血灵花归我，其他的你都带走吧。天灵果，
哎，差不多得了啊，快没时间了。这通道被堵住了，你有没有什么办法？有是有，不过我现在拜你所赐，功力全失，所以只能靠你来打开了。啊，功力全失？怎么可能啊？你还说？功力全失啊！快走，出不去就得在这里待60年了。快跑！禁地之门即将关闭，弟子们速速撤离。师徒，哎呀，慢一点，别着急。师祖，快呀！其他弟子呢？快！我那金光砖符宝用这么了就毁了，是福宝重要还是命重要啊？都重要。财迷。我叫韩立，你叫什么？天黑前你要是再不出去，往后60年你就只能在这儿了。哎，能不能知道你的名字？我叫韩立，立碑的立。我就随便问问，你不想说也没关系。我叫南宫婉。我叫韩立。你叫什么与我无关。出去之后，你我便是陌生人。南宫婉，有朝一日，若你有危险，我定会来帮你。先照顾好自己吧，不许来找我。时间快到了，禁地要关闭了，应该不会有人再出来了。天还没黑呢，再等等。要是还有人活着，肯定早就出来了。诸位道友，我偃月宗先走一步。韩立。真不容易。你怎么带的队？就剩下这么几个人了。走。看来这次的试炼确实凶险，竟然折损了这么多弟子。南宫婉，他已经走了吗？
你有什么收获吗？不宜过多，免得引人怀疑。天灵果。 老赌狗，愿赌服输。拿去。回吧。走。你的这些灵草是怎么得到的呀？禀师祖，弟子进去之后，遵循师祖此前教诲，避开争斗，专心寻找灵草。结果，也是在机缘巧合下，碰到了其他几个门派拼杀致死的道友，捡到了他们留下的灵草。 合着你这些灵草是捡来的？运气倒是不错。你过来。从今天开始，你便记到我的名下，做我的弟子。谢师祖。叫什么师祖啊？叫师傅啊。是。 弟子韩立，拜见师傅。啊，你叫韩立？都上来吧，韩立，到我身边来。一次失恋，就少了这么多人，修仙路。 当真是一步错，万劫不复。没有得意忘形，还在为同门难过，看来倒真是个心性不错的孩子。修仙之路就是这样，有很多不同的风景。既然活下来了，就要想开一些。所谓念头通达，就是这么回事。 这边清源剑诀，你拿着吧，就当是见面礼了。但是只适合练气期用啊，不要多练。以后你若是筑基了，为师再给你另选功法。谢师傅。师傅，弟子有一事禀告。说吧。 在血色禁地时，我遇到了几个灵兽山的弟子，行事鬼祟，总觉得他们不像正派中人。详细说说。我看他们所使的，
大多是毒修邪修之术，下手狠辣，不夺灵草只是杀人，连同门也不放过。难道真是那些家伙？韩立，凡事向师父汇报，这个很好。但此事事关重大，千万不能走漏风声。是，师父。孙氏这么多弟子，会不会跟这事儿有关系啊？总觉得你从金地回来之后怪怪的，不是一个人出神，就是对着箱子出气。没有吧？还说没有？好不容易把这箱子拿回来了，又打不开，能不气吗？当初不让你压着修为进去，你偏不。没想到搞成这个样子。那血灵花送给燕家宝了？你忘了，你从禁地出来第一件事，就是吩咐晴儿去燕家堡。算时间，应该也快到了。婉儿，你老实告诉我，在禁地里究竟发生了什么？总觉得你跟之前不一样了。怎么会功力全失呢？这素女轮回诀也没这功效。还不怪那只墨蛟，而且我这次跟他厮杀的时候，还被人断了后路，否则我怎会如此狼狈？那你一个人怎么逃出来的？师姐，我怀疑这次禁地之行有不干净的势力混进来，否则也不可能折损那么多弟子。你是说魔道？而且这些人在我们眼皮子底下进入禁地，恐怕早就混入七派之中，说不定偃月宗也受到影响了。魔道又不稀奇，他们爱折腾让他们折腾去。只要有你我在偃月宗坐镇，眼下出不了大乱子。可是那些弟子，你看看你现在这个样子，魔道就算真的要来，你又拿什么跟他们去拼？眼下最要紧的，就是早日恢复修为。那些没有从禁地出来的弟子虽可惜，世事无常，只寄希望于那些活下来的，在未来的修仙之路上，能够更顺畅一些吧。主，郑叔，给少门主报喜。说，少主，您交给小的任务，我觉得完成的还算成功。那些七派的修士，不是七派的大傻子，折损近70%，还都是炼气期高阶的啊，绝对伤了他们的根基。所以说还剩30%，
得等着我帮你解决。少主息怒，大善在即，别说3成，就是300成、3000成也不在话下。少废话！少主息怒，我让你办的事儿办了没？花儿哦，梅子，及格。啊，看来也不是个彻头彻尾的废物，多少还都有点用啊。多谢少主赞许。快回灵兽山吧，多挑唆一些七派的大傻子投靠我鬼灵门，最好是助激情。遵命。别吵着把火，要隐蔽。瞧好吧。啊。人才。少主好眼力。血色禁地回来的那2名弟子，在那儿已经跪了1宿了，你还是见见他们吧。找不回血灵花，他们还有脸回来？刘长老，七派那边还没有消息吗？血色禁地已经结束好几天了，按理说，血灵花也该送到了。来人可是燕家堡的接应，我是特地奉衍月宗门主之命来见燕家堡主的。早主，血灵花噻。辛苦二儿了。果然他们也踩到了啊！是谁在我燕家堡的领地撒野？血灵花。别害怕，刘长老，我只是想和你交个朋友。堡主，堡主，您还记得鬼灵门那个人吗？他又找到了我们，这次他说能够救少主。您还愿不愿意见他？请。以你筑基中期修为，敢孤身前来，胆子倒不小。为表诚意，在下此来特地准备了一份薄礼，送给少主的。薄礼就算了，眼下他最需要的是一味药。血灵花晚辈也有，可他不能治本，且服用之后会伤及根基，恐怕他这辈子都不能跨越结丹期了。
堡主，您当真忍心吗？什么意思啊？难道你还有其他的法子？那是自然，我鬼灵门有特殊功法，比血灵花好用。不仅可以让少主苏醒，还可以彻底根治他的眼疾。黄口小儿，就算我再着急，也不会乱投医的。少主的状况不会更差了，堡主大可让我先试试，如若无效，再用血灵花救治，不迟啊。说，想要什么条件跟我交换？燕家堡的友谊。血色金帝总算是活着回来了。韩师弟，你怎么来了？我来看看你啊。听说血色禁地死了不少人。没错。修仙不就是为了长生不老吗？弟子们为了筑基丹送了性命，有什么意义呢？这世间许多好景色，你就替为师去看看吧。这就是修仙之路啊，在这条路上会看到很多不同的风景。这么想，倒也是。不过，你能完好无损的回来，真好。运气好。莫老啊，我现在好像有点明白你说的意思了。之前啊，他还管我们叫师叔，现在做了师傅的小徒弟，但要喊我们师兄师姐了。我们降辈分了。我宁愿他管我叫师姐，师叔不是把人叫老吧？哎，好像有人比我们先到嘛，还挺亲密的坐在一起。哼！哎喂，你别告诉我你吃醋了。对，我吃醋了。轩儿跟你可没有半点关系啊。怎么没有关系？韩立，听说师傅收你为徒了，那以后咱们可就以师兄弟相称了。哎，小师弟，我可要来找你约架啊！小师弟，听说你在血色禁地里辛苦了，好好调养一阵子啊。用心修炼，别给师傅丢脸。我叫韩立。烦死了，赵将什么时候才能重新接单？我叫韩立，你叫什么？哎，
能不能知道你的名字？我叫韩立，立碑的立。烦死了！出关第一件事就是把你给杀了，然后再给你立个碑。既然1颗筑基丹不保险，那我就炼它10颗、20颗。等灵草成熟的这段时间，我要尽快修到13层。我这脚还没沾地儿呢，这席咋就摆上了？蒙古，这不是等着跟你接风的吗？别扯犊子，他还能那么稀罕我？那确实。大侄儿来了，你可真会赶趟啊！来得正好，宴会刚刚开始。这是谁的庆功宴啊？当然是我和你姑父的呀。我们在江国首战告捷，拿下江国，说齐国也指日可待。接下来就是越国。老姑，越国是我的。哎呦，越国是我的。不就是在血色禁地杀了几个练气的弟子，瞅给你嘚瑟的。您手握5万精兵，死乞白赖累够呛，才打赢这么一仗，回来还吃上席了。所以说论脸皮厚呢，大侄儿的确拼不过他老姑。大姑，别生气，那这儿没有恶意啊。那就是。对了，听说你最近老往燕家堡跑，怪不得放不下越国。不会是看上人家的女儿，想去倒插门做个养老女婿吧？他怎么知道燕家堡的事儿呢？少不息怒啊！恁姑的野心遍布天南大陆，都算俺俩可以不说，恐怕也瞒不过他呀。那就是。好，我明白。但是这种事儿，我有嘴，以后让我自己讲行吗？记得把你那个嘴能闭眼就闭眼了。中，那就。还有你们俩这个官话啊，能不能稍微给我小心那么一下？这一带你们去燕家堡，你在这儿啊，我中啊，你在哈乔斯去，都什么玩意儿？紫红花终于成熟了。炼药的药材有了，储鸡丹的丹方也有了，有这些，足够可以炼10几颗筑基丹了。
终于修到13层了，就只差筑基了。梦里有梦的碎片，鲜血落在水中天。此去经年，步履流连，风景又浮现，难忘记不如怀念。总说往事都如烟，回首荒唐不忍言。喧嚣红尘，寂寞书卷，挥去了流年。这望眼，时过境迁。